一直不卖给老外的鞋子，就是这款开车不用拖，下车很舒服的飞行员登山鞋。有人问这款鞋子挺贵的吧？我告诉你，厂家直发。男士不要再买劣质的鞋子了，好看又好穿的鞋子也就几杯奶茶的钱，穿上毫无负重感，橡胶大底，防滑耐磨，上脚后比普通鞋子舒服多了，配什么裤子都好看，而且隐形增高，你不说别人都不知道，穿起来跑步逛街走到哪里都让你自信满满。你一定没穿过这么舒服的拖鞋，软底软面，非常舒服。以前的拖鞋穿起来又硬又个脚，像砖头一样，非常的难穿，所以一定要选这种 EVA 一体成型的鞋底，采用仿轮胎橡胶大底，防滑耐磨，拖鞋凉鞋两种穿法，软底软面，